搞得我有点紧张。不要紧张，我会温柔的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那个问一下，你们这里打球多少钱一小时58。58一小时。你会不会打球啊？找我打的话，258一个小时。258？对。这么贵啊？那行吧，那你陪我打一会儿，好吧？可以。你能不能打几杆给我看一下？我看一下你会不会打。可以呀。我这个球就打不进，你能不能先教我2招？把这个手这样子，差不多一个手掌的位置，然后球杆要稳。能不能帮我调整一下我这个姿势对不对？下巴要。我们深情的对望，我们故事还长。下巴要这样子是吧？对啊，然后那个手要平摆在桌台布上，然后不要翘起来。不要翘起来。对，我试一下啊。你好像没什么天分，打多几次吧。哎，真的不行。行，什么不行？男人不能说不行。这种球你应该打不进啊！我感觉好像我领悟到了一些，我也打一杆看看啊。漂亮。我有信心了，我要跟你打一局。还会摆球？这个跟电视里面学的，这我是。你开还是我开？啊，我不会开，你开吧。你不会开啊？啊，对，我不会开，开球都不会。很轻松啊。这个女娃真不错。哎，自由球啊！这回终于轮到我了吧？这个瓜娃子看着不太聪明的样子，这都打不进，我感觉你没什么天分啊。我太难了。要不你跟我学吧？我跟你学？对啊。你学费？我这边是一个月是5800。5800？这么贵啊？不贵。你先赢了我再说。可以。好准啊！我操！我换一根球杆啊！打不好就怪杆啊！这根球杆是我的神杆。拿这个可以打赢我吗？如果我再输的话，我买你1年的学费。Oh my god！ 啊，真的假的？对，真的。如果我赢的话，你给我介绍个闺蜜。那没问题。那行，那我先开行不行？可以呀。力度可以哦。因为我名字叫猛男。好好打你的球。刚放水。哇，是运气吗？实力。哇，搞得我有点紧张。不要紧张，我会温柔的。厚颜无耻之人！这球你要是打得进，我免你1个月学费。谁让你免学费？我要赢你闺蜜。咦，那你得有这个实力呀。哦吼，哎呦，不错哦。哇，哇，会转弯哎。哇。承让了啊。可以呀。那你可以把那个闺蜜的微信推给我了吗？我不行吗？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？我最讨厌的就是你们这种说话不讲信用的人。走了。啊，不是吧？我要输了，以后你来这里，我全程给你接待服务，酒水饮料全部免费。2位客官，哈哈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服务员，还要球。哦，哎，小伙子，您在上班多少钱1个月啊？4、5天吧。那你们一天呢？200不到一点。要不然这样吧，你陪我打一把。啊？凭什么安排我？我给你付3天的工资。3天就打1局，好吧？看人真准。对，一把付你3天工资。好，可以。哎，还行。哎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这犯规了。没关系，他不是不会打，挨到一点点。哎，今天挺准的，手感不差。哎，是打到我的球吧？
啊，对，这个是，这个是你男朋友吗？我单身。你单身啊？对啊，像我们平时这么忙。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师傅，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我们做珠宝生意。那大生意哦。也不是很多，一年3、4千万就有。我4千多还不多啊。我想挑战一下我的软肋。对呀。我太明显了。哎呀。老板，你刚说你单身？对呀。真是叫人喜欢呀！怎么啊？你要把你老板介绍给我？这我老板已经结婚了，这。哦，那算了吧。哦，好熟啊！发力真的错。哇，厉害！说了你打不赢我。对，刚学没多久，不太会。小伙子啊，你这个球技确实也不怎么样，我也学不到什么东西。哎，小陈，给他把那个今天工资结了吧。看等一下啊，就是要不那个打一局比赛嘛，因为我打比赛会认真一点。打比赛？但凡能赢我1局，我就在你这里充1万块钱。一万？我差了点钱吗？其实也不用充1万，好不好？那个，因为反正充了也不是给我，不是也单身嘛。要不输了，考虑一下我，要不做我女朋友，对不对？想多了吧？你是在羡慕我吧？行吧，反正你也赢不了我。我要输了，以后你来这里，我全程给你接待服务，酒水饮料全部免费。2位客官，里边请。那我开了。那么老板，我那个再让你后伤好不好？没必要吧？就输了，我还是照样。现在大话说早了吧？就算打不过，我也挑战一下。好，哇，再打一个就可以拿了。该我上场表演了。这么厉害？打比赛有时候会认真一点。是时候出击了。恭喜！搞心态，我这个人。打我干嘛？你不要把球打完呀！这个黑球不好打。没关系了，他打不进了这个球。再也没有。那个老板哦不，老婆，来，我陪你喝一杯，喝个交杯酒嘛。救命！溜了。哎，这么巧啊，打球啊？哎，你谁呀？我是她男朋友，你谁啊？我是他爸。这就是惊喜啊！哎呦，叔叔！哎呀，哎，失礼。他说你球打得特别好，他经常跟我说。不能跟你打2局，陪你练一下，我给你学一下低杆，好不好？别浪费我时间，我在跟我女儿玩。别嘛，叔，给我个机会，我给你学一下。这分明是暗示我什么嘛！今天难得，你怎么认识一个这样的人？我觉得可以，我不要你觉得，我要我觉得。那我开了哦。好小子，有2架。说到你了。哦，心有这么厉害。自由球。现在该我了。哇，这个缩杆果然厉害。小子学着点。真准。说我打一个低杆给你看看啊。还可以啊。叔，你是不是年纪大了，技术不如以前了？要不我让你后5吧。说什么？你小子这么狂啊！我长这么大没见过这么嚣张的人。那试一试嘛，那不试怎么知道？万一要是赢了呢？你要是赢了，我让我女儿马上跟你走，彩礼都不得要的。我会对你负责任的。哦耶！哎，你别管，今天要请你吃一次。说，那我们抢个3，我先开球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你过来啊！进球了！
拿掉了啊！后五，先说一局啊。小伙子也太狂了啊！这不是才一局吗？雨已傷心，沉默的秒針，冥冥中給我輕輕感應這共振，雨一夜陣陣，停落的秒針，如潮浪般發生，滿住靈魂，到夢中陷入笨重。哎，怎么都没？说承让了啊！你好，我是李云龙。目标锁定。说年轻人不讲武德。哦不，我先走了，我跟小姐。走。你输了怎么样嘛？我输了随你怎么办？我万一赢了你。哎呀，这地方太可以了，你会找啊！哇，舒服。你好，先生。哎，你点的水果到了。哦，这是给我们的吗？是的。我们没点啊。没有。没点啊。啊，开台送的。这钱花得明白不？哦，哎，等一下。你会打球吗？哎呀，会一点点。试一下看看好不好？啊，随便打没事。我操，你这个叫会一点点吗？打这么好？会一点点。老妹儿挺带劲的。那要不我们打一局可以不？可是我还上班哎。那这样子吧，那个陪我打1个小时，我给你500块钱，可以吗？好吧。啊？那就打吧。啊！我摆球啊！我来。啊，没事，我来。我来。啊！毁灭吧，赶紧来。来，你先开。你看。没事，你开。你来开吧。你是优先嘛？没事，你开。好有力啊！哇，这么准啊！哇，打这么好还跟我说不会打？没有了。不好意思，一下子没收住手，打太多了，要不让你一杆？啊，不用，你打嘛。我就喜欢看高手打球。那你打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叫小美。哎呀，你看我就不太会打。原来名字取得好，人就能漂亮。这名字谁取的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肯定是爸妈取的吧？叫小美就好了。下次我要取个名字叫帅，我叫王帅。我会真的把你活活打死，很残忍的。咱们那个打一局比赛吧，好不好？就是我打比赛能认真一点，让你后3。你还有6颗球没打完，你让我后3。如果我输了的话啊，我在你这里充1万，全部只找你陪打，找你票费。哎，就打吧。那你还没说你输了怎么样嘛？我输了随你怎么办？我万一赢了，你说啊？就我那个技术，是不是？你怕什么？好吧？好，确定啊？确定。开始吧。来进一个，好。哇！老板，你这有点专业。打比赛我会认真一点。老板，这球进不了吧？我这小心脏让你整的扑腾扑腾的。刚才我们说好了啊。啊？对啊。来，张嘴。哎，大一点了。谁赢了，我就嫁给谁。不是说只喜欢能赢你的吗？我拜师5年1年，3个打1局，我要赢了，你嫁给我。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的？见过给人买房买车
要娶别人啊，但是没见过你这个打劫太随便，别人嫁给你啊，你要不要脸？谁呀？是有你事吗？你走开啊！怎么跟我男哥说话呢？我也喜欢悠悠啊，咱们俩公平竞争。就你也配跟他在一起？臭逼！怎么不配了？谁赢了我就嫁给谁。哎呀，又流星哎！阿珍，你来真的啊？悠悠，这可是你说的。南哥加油，我看好你哦。悠悠，你放心，我搞定他。你既然找死，我成全你。南哥，我不会嫁给他吧？他吧，发力姿势确实都还不错，但是呢，走位的思路还不行。打我他！冷静冷静，朋友们，来吧，让我看看你是什么选手。就他这球不一定能进，啥也不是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你叫南哥是吧？你给我等着啊！你给我等着。南哥，今天多亏你了，我请你去吃饭吧。小意思哦，咱们都是朋友啊。我们是朋友而已吗？对啊，我一直都把你当成亲妹妹一样啊。她只是我的妹妹，妹妹说日子很有韵味。一个好东西。哎。我拍一下视频，没关系，我喜欢自己录一下。哦，没关系啊，很多人在我们这里拍啊。好看吗？欢迎光临。你们老板在吗？在，老板。哎，你好，怎么了？你是老板？对啊，我是啊。有什么问题吗？我是一个新手，还是想过来玩一会儿，能不能你陪我打一局？我陪打。我一般是不陪打的哦。这样吧，我就付你500块钱1个小时内。哎，等下你去那边把那个球摆一下。我拍一下视频，没关系，我喜欢自己录一下。哦，没关系啊，很多人在我们这里拍啊。好看吗？哎，你是新手吗？啊，对，我。那我们就打6红球吧，15个对你来说应该太难了。啊，6个会不会太简单？简单？你不是新手吗？啊，对，差点就露馅了。这犯规了吗？啊？哪有一开球就打很球的呀？斯诺克开球是不可以这么用力的。是吧？哎，我是新手。曹婉玲，你是职业的吧？那别说没给你机会啊！哎呀，造孽！教你这个头发。你看我这个姿势，对不对？那个手指要张开，然后这个拇指贴在这里，手要在那个线上，头一定要回正，那个不要握得太紧，然后这是一个垂直式，定好一个点，然后瞄好之后回来停一下，然后再这样就很专业了。那我也挑战你。你看你刚刚打成这样子，我们俩差距是。我打比赛可以，认真一点。那我们要赢。做你女朋友认真的挑战一下你的。行，这边第二题。哎呀，没有进。
你这个身材太好了，有点惊艳到我。哼。Nope。哎，那个，哎呀，运气好，一下子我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哇，这也能借呀？哎，打的还挺好。会打地感啊。服务员，帮我看一下这张啊。哎呦，这小伙子，重点，这球都打哪去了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重点，好好打，别崩着我，崩着我嘛！我这个刚学的。这球越打越好了啊！兄弟，这个有点难呐。好球！哎呦，这是你姑娘打这么好啊？对呀，我们从小就开始训练。我能不能跟她打一局？就你快拉倒吧，你球都打飞了，你还打一局？没有，那个不想拼的。我们胎教都带抬头来的，你快拉倒吧，你打不动。我感觉我能赢得了。他能赢得了你？你能赢得了他吗？就你刚才那球都弹墙上都飞了，你还赢得了我们？快拉倒吧，小伙子！你这什么水准呢？你要赢，我把姑娘都嫁给你。哎妈，你说那话呢？把球都打飞了，不能这么说呀！那你嫁不过你不心疼吗？你连他你都打不过，花那么些钱我白花了。这是你说的啊，不带反悔的啊。哎呦，不反悔，只要能打过我姑娘，我把姑娘嫁给你。Later。我拍着呢啊。谁拍的呢？不反悔，哎呀，你打不过我姑娘，就你那水平，你要不要我让你几个球？你还让俺们几个球？这劲儿还挺大。哎，头甩这儿了，防守呢？没有球了呀。厉害呀！妈咋不跟我好好打？他一直在防我。那你不好好打，你说你这球老往后边藏，你说不会打呀？到底？这我还真没球打呢。11号我得打出来，在库边呢，是不是？你再不好好打，我不跟你玩了。好球啊！哎呦，行，进2个了啊！没得打了这。哎呀妈！上准劲儿了呢还。运气，这个真的运气。哎呦啊！你刚才是装的吧？没装。这也能打进？今天这个手感不错呀。行，机会来了吧？赶紧给他清他。好球！哎，快看他怎么打，这防守防的漂亮啊！防的可以吧，妈妈？还换个杆。你还知道扎杆啊？他刚才就是装的。
哇，这也能借呀？18不用打了啊！我领走了。干嘛呀？什么领走啊？那我这个黑8还能打吗？不用打了吗？你不打，那我只是让你俩就是互相切磋一下嘛。就我刚才视频是不是都拍的？你还想抵赖？不是抵赖，不。我跟你说，我要这局赢了，我下局让你5颗。还有点飘哦。吃饱了，刚找了一家球房啊，这家球房看起来环境还是不错的。带上我的道具啊，口罩戴上，认不认得出来我？哇，这么大的雨！好，现在我们到这家球房了啊，上去看一下啊，这样子应该认不出我来吧？哎，你们谁会打球？能不能陪我玩一下？找你陪打可以不？1个小时100。我不会打的，我输了请你喝饮料啊，好吧？我让你3颗。学一下这个手架，看这个手架怎么了？好看有什么用？它打不准。对，他就打不准。它那个也很通用啊，很多人也这么用啊。好，这个可以拿掉了，我让你3颗。我跟你说，我要这局赢了，我下局让你5颗。还有点飘哦。我操！哎呀，这个球你肯定打不进。哎呀！会有，拜拜。来喝什么？我请客。啊。让你5颗。那你看，我这运气让10颗都没问题。你先别喝好不好？要不赢了这局这杯给我。啊，你拿这个当。这局给你赌这杯要让5颗，我要输了我在你这里充500。才500啊？那充1000。哦，你看。进了，哎呀。哦，准。哎，你要打多，快打完了我，让你5颗，你也只有2颗。进！我靠！停！你这个打进就拿掉了啊！哦呦，你是不是紧张了？多。凌空啊！哎呀，这怎么办？哎呀！完蛋啦！自由球，他打不进，1000块钱充值哦。我靠！好，充1000。连拍什么拍？滚 ！Later。哦，还有小龙虾哎，小龙虾不行吗？让他过去7颗，让你7颗。啊，好不好？让你7颗。这输不了。来不来？来，再来一局，就这一局啊！来，我来摆球。小龙虾几斤？3斤啊，要不然不够吃啊！我看。没进，这2个饭量很大的。啊，7颗，你要这样子输掉你就完蛋了啊！
有希望。下楼下，下楼下，3斤，来别，3斤的这个3斤，才38。哦，运气不错呀，蒙的吧？低杆的精髓啊，就在于你杆头触球时要把速度提到最高，并且啊瞬间让力量到达这里啊，来试一下看。哎，对了，就保持这样的状态，我帮你。小心点啊！啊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啊。谁叫我打出来的？听说你把附近的高手打了个遍。是啊，怎么了？也没事。现在看看你有几斤几两。打两杆。不在。赢着。随便玩一玩。有点东西。这位哥了。你等等啊，你不要走啊，我给你找个高手过来。不是，那边有高手，我看水平挺厉害，你可能打不过来。有我打不过来。那个台刚开，这没重要，我先走了。听说你把我那个朋友赢了。你就是那个高手啊？啊，我算是这个球房里面打的挺好的。哦。要不先打一下？你够得到球桌吗？你说什么？要是我输了，我付你双倍。来，敢不敢？还有人来送钱，来，我让你先打，等会别说我欺负你。看到没有，运气是实力的基础。给你个机会，那咱们快点，磨磨唧唧，磨磨唧唧。哟，运气不错呀，蒙的吧？有点东西。今天表演一样打水。你到底会不会打球啊？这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嘛。行，你行。还有一个，差一点说的。应该我现在已经举了哈，是吧？没毛病啊。